怎样才能体验到全情投入和心流状态所带来的喜悦？为什么说灵感是努力做事中自然迸发的副产品？也就是说，不要去刻意等待灵感的降临。为什么说活出攻击性就是活出生命力？今天我们继续读《巨婴国》这本书。今天的读书章节中有以上问题的答案。今天我们读到的是投入为什么那么难？能力并非来自神来之笔，依赖妈妈，全能感被驯服，正常等于可怜这4个专题。想听更多的内容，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读完这本书之后，我还会就解读中国文化这个专题去分享更多相关的书籍。我们共同查杀掉自己头脑中的中国文化病毒，在个体层面做到文化出埃及，早日跃迁到现代文明的状态。让我们开始吧。投入为什么那么难？如果能全力投入，那我一定可以取得非凡的成就。这样的想法看似有道理，但恰恰是很多人不能投入的关键。因为不投入就可以一直抱着这样的假设，我会有非凡成就。之所以现在还没有，是因为我还没有投入嘛。但相反的是，如果真投入了，这个假设的逻辑就可能被戳破。一位网友在我的微博上留言说，如果真全力投入了，但还是没有非凡成就的话，那就惨了。这个心理落差很恐怖。但这个落差又是什么？它为什么很恐怖？拥有这种想法的人，其实活在我是完美的这种想象中，但各种现实已经无数次提醒他们，你并不是完美的。我不是完美的这种现实，他们还不具备接纳的能力。一旦接纳，就会走向完全相反的想象中，我是垃圾，我什么都做不了。所以他们要花很大的力气去维护我是完美的这种想象。活在完美自恋中的人，当这种感觉被戳破时，他们会觉得生不如死，也就是他们觉得只有完美才配活着，不完美还不如去死。一位高中女孩对我说，每次大考试成绩下来的几天内，她都恨不得想自杀。我问她，每次都这样吗？她想了想说，是的。哪怕考第1也想死吗？我继续问。是的，她回答。有过一次例外吗？我再问。她说，有过一次例外。我很好奇，那一次是怎样的？她说，我门门课都是第1名。我问她，你好像觉得自己是完美的。她有些惊讶地反问我，难道我不是完美的吗？这是让我印象无比深刻的一次对话。看来对她而言，必须活在我是完美的感觉中才能活下去，否则就想自杀。但她必将明白，完美只是她婴儿时的想象，而不完美才是现实。维护完美想象的最佳办法就是不投入，以此抱着这样一个假设，我没有展现出完美，只是因为我没付出，而一旦付出，我就会如何如何。所以如果能全力投入，那我一定可以取得非凡成就。这句话翻译过来的表达是这样的，我是完美的，我稍微投入就应该出现完美的结果。这个完美的结果可以证明我的确是完美的，但这是不可能的，这只能存在于想象中。现实是，投入过程中必然会遇到各种挫折，每一个大大小小的挫折都在戳破我是完美的这份想象。所以不管挫折有多小，都像是致命打击一般。于是抱有这个想法的人，稍稍遇到挫折立刻就会停下来。活在完美幻觉中的人必然是重视结果的，因为结果才能证明他们的投入有了效果。但我们都知道，更好的哲学，或者说更真实的哲学是重过程而不重结果。重过程的人则可以不惧怕投入，并且会知道投入会和成果正相关，但不会是必然的因果关系。努力总不会错。高考前，我曾在班里的动员大会上讲过这样一句励志的话，努力与投入意味着你不断花时间和一个事物建立关系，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关系会越来越深厚。所谓的成就，其实就是关系深厚的一种自然表达而已。投入与关系深厚正相关，但并非必然，而完美则不存在。一位朋友说，他小学时发现自己不聪明，同样的作业，他的同学花1份时间，而他则要花3倍的时间。这个发现挫伤了他的自恋，令他难过。但他随即想，既然如此，那不也意味着我只要花3倍的时间，就能和这个同学有同样的结果？于是从此以后，他就形成了这样一种信念，我比别人多努力3倍就行。这是一种很棒的人生哲学。本科时，曾经的同桌来北京，他被认为是最聪明的家伙，
但他说他后悔自己的这种聪明，因为这给了他一种错觉，什么事他只要稍作努力就比别人强。仅仅在学业上，这也许是对的，但在更多的事情上，这是错误的。他抱着这种想法，多次碰壁以后，才幡然醒悟，明白了全情投入的宝贵之处。完美自恋的心理很微妙，那些有这种想象而不敢投入的朋友，可能要仔细觉知自己的心，才会觉知到它。这种心理可以描绘得非常复杂，但它的核心点也可以概括得很简单，希望整个世界或某个事物能精准呼应自己发出的声音。如果这种呼应发生，自己这一刻就是全能的、完美的，而外部这个事物或世界也是这样。最初，妈妈就是婴儿的整个世界，婴儿期待着妈妈能完美呼应自己。这一部分得到适度满足后，并随着婴儿变成幼儿、少年，他逐渐明白，外部世界并不是他自身的延伸，他可以通过努力与外部世界建立深度的关系，但外部世界不会立即完美地呼应他，按照他的意愿运转，而同样，他也不会完美呼应外部世界，他也不是完美的。对才华的崇拜也与这一点有关，甚至发源于这一点。才华崇拜在中国化为对好成绩的崇拜，学生、老师与家长都容易有以下这个心理：只要成绩好，什么都好，就好像好成绩是万能的。但才华与成绩常常是孤独中产生的东西，这并不能帮助我们处理好外部关系，这才是人性乃至世界的本质。能力并不是来自神来之笔，灵感如泉涌，汩汩而出。作为半职业码字的人，我深知这种感觉有多迷人，但同时我也知道，要实现这一点，我必须做大量的努力，不断地碰触与我要写作的主题相关的资料，与这些资料建立充分关系，灵感才能如泉水般涌出。比如很多次要对一个新闻人物进行分析之前，我都要做大量的准备工作，尽可能地搜集到足够多的关键资料，深刻而全面地去触碰这个人，然后才能积攒足够多的感觉。写作时，感觉就可以喷涌而出。有时一篇文章能一气呵成，之所以如此，是因为能力来自于你与相关事物建立了深度的关系，而不是其他。特别不是因为你太牛。建立深度关系的关键是投入。经过时间与精力的累积，你与这一事物的关系日益深厚，你逐渐掌握了它，与它相遇。而能力是你的存在与它的存在相遇的副产品。偶尔我们会有神来之笔，像是一扇门突然打开，瞬间与一个事物建立了关系。但你不能仰仗神来之笔。我深深地知道，自己甚至不能追求文字的一气呵成，因为很多时候感觉做不到如此充沛。事实上，能力差的人常是太期待神来之笔的人。读本科时认识一个哥们儿，是写剧本的。他总说，要是我状态好了，你看看我能写出什么样的作品吧，绝对是惊世之作。而他总是状态不好，原因很多，如单身很难受，或有女友但不够满意，身体不舒服，经济拮据等等等等。他偶尔也会有神来之笔，突然间有了很好的状态，身心感觉都很好。虽然那时的确表现不同，但也称不上太出众。我一个20来岁的朋友总频繁换工作，我问他为什么，他说没有一个工作让他满意。我问他什么样的工作才能满意，他说能让他全情投入的那种。听上去这种追求很好，但再问下去问题就出来了。他说太多次一份工作刚做了几天，就感觉到自己已经把握到了这个工作的本质，然后就觉得这个工作没劲。这种感觉简直太自恋了。也许有些朋友会说，那可能是他的确厉害，他倒确实是聪明的小伙子，但因为他频繁换工作，导致他没有和任何一份工作建立过深度的关系，结果他没有发展出任何可以称道的能力。除了貌似聪明之外，他们为什么这么期待神来之笔？故事听多了之后，我的总结是，他们有一种婴儿式的假设，我与世界是一体的，我就像神一样，决定着周围的事物。如果周围事物不能被我所左右，那一定是因为我不够完美，比如状态不够好。具体来说就是，他们觉得一旦某个事物被自己掌握，那首先是因为我掌握了自己。如果它没有被掌握，那是因为我没有掌握好自己。也就是说，我状态好，
就可以让周围的世界如我所愿。我状态不好，周围的世界就不能如我所愿。这句话的隐含逻辑是这样的：当外界不如自己所愿时，他们会在自己身上找原因，因为他们认定自己是能轻松掌控世界的，而状态不好就是能找到最直接的原因。听上去这有点像车轱辘话，但它的逻辑就是这么奥。因为这一逻辑，他们花很大的力气去调整状态，还会花很多时间去等待自己状态好，而不懂得关键是持续投入，琐碎的努力才能累积出成功。前面我说到，能力是建立深度关系的副产品，而建立关系时，比努力更为关键的一点是，你不是自恋地将自己的意愿强加在这一事物之上，重要的是你臣服于这一事物，不是你个人太牛，所以掌握了这一事物，而是你臣服，放下自恋，放下预期和判断，放空自己，然后你就可以与这一事物的存在相遇了。这份相遇说夸张点，都意味着你遇见了上帝。所以出问题的关键是自恋，而太期待神来之笔的多有着全能自恋。这是婴儿早期的核心心理之一。婴儿觉得我是神，无所不能，所以我一发意愿，周围世界就要按照我的意愿运转。当周围世界没有按照自己的意愿运转时，婴儿就会觉得问题在于我发意愿时状态不好，比如身体老打嗝，比如没有吃饱，所以发不好这个意愿。所以婴儿会在自己身上使劲，通过整自己，想把自己变得完美，然后让这个世界重新按照自己的意愿运转。其实婴儿发愿能成功，是因为他有一个养育者在照料他，这是个残酷的真相。有全能自恋心理的成年人，如婴儿一样容易陷入等待，而不是持续的努力，因为他们下意识地认为努力不重要，重要的是状态好，所以烦恼、疾病、睡眠等等等等都可以构成不去行动的理由，也因此导致了拖延乃至懒惰。特别是睡眠，有很多难以持续做事的来访者，他们总强调说睡不好就没法做事，但仔细问他们的睡眠质量，真不算太差。现在才知道，他们心里将两个事物联系到了一起，事情做不好，也就是外在的事情控制不了，是因为没睡好，也就是我控制不了睡眠这个看似内部的事情。能持续努力的人是有了相对成熟的心理，我未必能立即掌握这个事物，但只要我持续努力，并且尊重这一事物自身的规律，我会与这一事物建立起很好的关系。相反，不能持续努力的人，常常如婴儿一般期待神来之笔，神啊，请让我状态好吧，那样我就可以如神一般迅速掌握一切。从现实角度翻译的话，这句话的真相是，妈妈呀，请好好照顾我吧，你的照顾能让我享受神一般的感觉。对于婴儿来说，妈妈的照顾的确是根本。一个人能否持续努力的关键，在于能否处理好这个过程中所产生的挫败感。而婴儿最初能做的就是持续地发出自己的意愿，这时必须有一个呵护备至的妈妈，才能让他活在基本被满足的状态中。而且挫败感是可以被处理的，而处理的不是他，而是妈妈。婴儿的这一心理特点是由他什么都做不了而决定的，但大孩子和成年人不同，他们就可以有意识地去改变自己，去学习好的方式。婴儿或巨婴都是活在全能感中的人，一旦受挫，他们的自恋就有崩坏的感觉。一个小挫败，他们的体验是我这个人失败了，我这个人差劲极了。但自我基本建立的人产生的体验则是我在这件事上失败了，仅此而已。他们的自我能幸存，甚至根本没有被动摇，反而可能会因为这个受挫激起他们强烈的好奇心和好胜心，而继续勇往直前。一旦有我这个人失败了的感觉，一个人就会体验到伴随着自我崩塌感的是无力感，也就是你感觉暂时发不出力量了，其实只是你暂时控制不了外部事物而已。对于这一心理，一个网友描绘说，所以我不敢去做想做的事，因为在想象中一切如行云流水般流畅，而现实中是一台卡机无数次的老电脑，而每一次卡住对我来说就是要面对一次完美内心的崩溃，就像中了一枪又一枪的感觉。太期待神来之笔，曾经觉得那些成功的人都是能一直拥有神来之笔的幸运儿。没错，成功者会相对拥有更多的神来之笔，但绝非一直拥有，
而且神来之笔之所以会有，是因为有大量的投入与事物建立了关系的结果。总结一下，要破除对神来之笔过于期待而不受挫的心理，需要懂得这样几点。第一，能力是建立了深度关系的结果。第二，建立深度关系需要持续的投入。第三，建立深度关系的关键不是将你的自恋强加于事物之上，而是放下自恋想象，尊重事物本身的真实规律。第四，一件外部事物能否被我们控制，取决于那一刻我的内部状态，这是婴儿式全能自恋心理的残留。第五，一受挫就觉得我整个人都不好了，这也源自全能自恋心理，也就是以为我和整个世界是一体的，所以我能控制一切，否则就意味着一切都是我控制不了的。第六，关键不是要神来之笔这种好的感觉，而是如何处理挫败感。最后补充一句，你是人，不是神。依赖妈妈，全能感被驯服。每个婴儿都有全能自恋，觉得自己是神。6个月前是婴儿最无助的时候，也是他们全能自恋最强的时候。如果有一个好妈妈和他们比较好的共生在一起，能基本上把他们照顾得不错，那么他们就常常能有神一般的感觉。只是神一般的感觉还意味着婴儿觉得他是关系中占据掌控地位的那个，他还没有在关系中低头。共生期的后期，婴儿开始逐渐发现妈妈和他不是一个人，而是另外一个人，并且妈妈才是那个强有力的人。他对自己生活的掌控感其实来自妈妈的照料，而不是他的努力，这就打破了他的全能神感。这时他面临的是一个好妈妈还是坏妈妈就至关重要了。如果他面临的是坏妈妈，他的生活基本上没有得到足够好的照料，那么他就不能低头，还要活在全能感中。我才是掌控自己生活的那个人，我不能信任妈妈。但如果他面前是好妈妈，那么他就愿意低头。低头的那一刻，他将全能感在一定程度上投射给了妈妈，并且因为妈妈基本上是爱他的，这份低头就意味着安全和信任。信任最初就是这样发生的，并且比信任更重要的一件事也发生了，那就是依恋。孩子将全能神投射到妈妈身上，他低了头，但这个神是好神，是代表了生的能量的神，神是爱他的，他可以放心地将神交给他。低头在相当程度上也意味着无奈，因为的确绝大部分需要还是妈妈在满足他，而不是靠他自己。他也知道自己只是个小宝宝而已。依恋在婴儿时候是最容易发生的，它有一个现实基础，婴儿的确需要依恋人，但到了成年人身上，这一点就会变得极为困难。无数人写过，爱一个人时自己会低到尘埃里，可这常常只是一种感觉，并不容易真正发生。毕竟它只是感觉而已，在事实上还是你自己在养活自己，照顾自己，解决自己的问题，甚至反过来还要照顾对方。所以说，在婴儿期没有和妈妈建立起依恋关系，允许自己变得无助而依恋妈妈的话，等成年后再建立这个会变得非常困难。太多成年人在恋爱上遇到大问题，原因就在于此，太难把自己交出去。所以概括地说，好的母婴关系会让婴儿走出超级自恋，依恋上母亲，这意味着第一次将自己交给另外一个人。巨婴则还执着于全能自恋，总想在关系中掌控对方，而不是依恋对方，这会构成他们亲密关系的最大障碍。全能感或者说神的不断投射，也是成长的一个历程。最初觉得自己是神，后来发现自己不过是无助的婴儿，于是将神投射给妈妈。后来发现妈妈没有爸爸有力量，于是将神投射给爸爸。等进入社会后，开始将神投射给老师等权威。青春期时容易追年轻的明星，这也是在将对方投射为神。而且年轻明星还意味着再一次将年轻人视为神。成年后还可能将政府、领导人或宗教机构投射为神。每一次这样的投射都意味着全能感的分散，最终从神的世界进入到了人的世界，发现绝对掌控和绝对能力根本不存在。人无论怎么努力都不可能全能，能对生活有基本掌控就很不错了。如何处理失控成为重要的生命智慧。正常等于可怜，暴斥、容器、足够好的妈妈
过度客体、客体使用、原始母爱灌注。英国客体关系心理学温尼科特没有发展出一套精致完备的理论体系，但他提出的这些如此贴近人心的术语，足以在精神分析学派乃至心理治疗界占据重要位置。或许因为他的这些术语透露着温暖，或许因为温尼科特在流传比较广的照片中看着太像暖男，也或许是别的原因，我过去在心中对温尼科特给了这样一个定位：他是一个人格相对比较健康、特别强调爱的阳光的治疗师。也因为这样的定位，我对这些术语的理解添加了一些光亮，好像他们都闪耀着一点理想化的光辉。但看了温尼科特的传记，才知道他的这些看起来有点暖的词语，其实都为了这样一个目的：培养出一个有攻击性的孩子。对于这一点，书中有一句很有力量的表达：需要一个不会报复的人，因此可以滋养出世界准备好接纳我的本能排山倒海地涌出的感觉。其中的本能是什么？也就是攻击性，也就是破坏欲，永不被知晓的创造破坏的核心，对他而言却是存在的真相。创造是生，破坏是死。这句话似乎在说，生与死的原始力量是一体的。此前，我记得曾在一本关于温尼科特的书中读到，温尼科特认为攻击性并非原始驱动力，而是养育失败导致的结果。但从传记中看，温尼科特大部分的生命都在寻找、表达、使用他对自身恨意的觉察。感谢有这样的传记，不仅梳理了温尼科特的理论，更呈现了他的人生。而只有将这两者结合起来，才能更好地理解其理论。本来想写才能真正理解其理论，但突然想起温尼科特的真我不可能被知晓论，以及沟通阻绝说，既然真我自身都不可知晓，且沟通也不可能真正发生，那对温尼科特而言，真正理解自然也不可能发生。文字写到这里，温尼科特大叔暖男的气质似乎变了，有了强烈的暗黑气质。这种暗黑气质在弗洛伊德以及克莱因那里可以直接看到。2015年暑假，我在英国塔维斯托克的克莱因大本营学习精神分析时，感觉那里的治疗师们特别喜欢强调攻击性与权力，而这也是读克莱因著作时所感觉到的重点。克莱因一贯如此，但温尼科特却出现了这种分裂。温尼科特的这种分裂也体现在他和克莱因的复杂关系中。他比克莱因小了14岁，曾经找克莱因做分析，但被克莱因拒绝，理由是克莱因希望他能为自己的小儿子做分析，并称他是唯一合适之人。这只是他们复杂关系的一个部分。后来克莱因答应了为温尼科特的第二任妻子克莱尔做分析。克莱因与温尼科特的这种复杂关系给了业界一些传闻，比如我曾听业内人士传言说，克莱因作为妈妈太生硬，他的前2个孩子都有了心理问题，而他最小的儿子因为找温暖的温尼科特做分析，有幸成为心理健康之人。这种传闻之所以发生，在我看来，是因为克莱因给人一种他不是好母亲的印象，而温尼科特作为一个暖男，似乎更具备抱持能力，也更能培养出一个健康的孩子，并且心理健康这个词在这种传闻中也似乎成了一种标准，也就是心理治疗或心理探索的一个目标是成为健康的人。但从这本书可以看出，这不是温尼科特的目标，他的目标反而是要将自己的破坏欲或活力活出来。可以说，他的那些一直强调更好的母亲抚养环境的术语，像是他的理论与人生的一条明线，而他对恨、对破坏性、对活力的追求，更像是一条暗线，并且暗线似乎更为根本。传记作者深知这一点，这本传记极为深邃。在我看来，它很像是传记作者对温尼科特做的一个深度精神分析。有一段话精准地概括了温尼科特的信念。相对于弗洛伊德视人如兽要被驯化，温尼科特的信念却是，事情如果自然发展，也就是说，经过足够好的母亲职责以及稳定的家庭结构，个体将能成为一个道德存在体。而事实上，太过严厉地被驯化，反而会冒出一个相反的危险。他丧失了原始野性的能量，去欢庆他自身的存在，人变得太过神智正常。而如果我们只能神智正常，那真的太可怜了。业内对温尼科特有很多误解，其中一个误解就是，在这一段话的衬托下，
会显得尤其具有讽刺性。这是关于温尼科特的足够好的母亲的传说，也就是如果婴幼儿有一个足够好的母亲，他就可以基本免于各种心理疾病的折磨。这个传说也许的确是温尼科特的往昔论述，但究其一生，他的更准确表达似乎应该是这样的：如果有一个足够好的母亲，一个孩子就会获得这样的感觉：世界准备好接纳我的本能排山倒海地涌出。心理医生应该是没有心理问题的，最厉害的心理医生更应该如此。那些大家且看起来温暖的，尤其应该如此。这种想当然的传说只反映了大众的感知，我们惧怕内在的暗黑，将其视为问题，要将其消灭，成为健康的人。他的惯常标准也就是神智正常的人。但在温尼科特这里，神智正常的人，因为他丧失了原始野性的能量，其实是个可怜人。读一位学者的传记是一个很好的祛魅过程，也就是消除掉那些太过于表面的理解。温尼科特是我非常喜欢的客体关系理论家，能够读到这样的传记，我觉得非常荣幸。祛魅也包括能够消除掉那些理想化的想象。标准的精神分析在我看来越来越像是一种苦行，有各种苛刻的清规戒律，但这些似乎并不是那些大家所设置的，或者即便由他们所设置，但他们也曾尝试进行各种突破。比如温尼科特给克莱因的小儿子做分析，而克莱因总想介入其中。克莱因给温尼科特的妻子做分析，这是一个混乱。作为中间学派的关键人物，温尼科特与克莱因的关系也称不上理想。温尼科特与第一任妻子基本没有性生活，最初长达10年的分析也没有改变这一点。这些地方的确不理想，甚至都称不上健康。他和所谓普通人的生活甚至可以说是一样的。这些分析师只是更加勇敢地深入探索而已。当然，深入探索还是改变了很多，但所谓变得健康并不是温尼科特的追求。可以说，温尼科特或任何一个不断探索人性奥秘的心理学家，他们所探寻的主要不是心理健康，而是认识人性自身。至于在这个认识过程中到底会发生什么，会走到哪里，他们自己并不知道。所以弗洛伊德说，与其说他是科学家，他更愿意被人认为是哲学家。至于温尼科特，传记作者写道，他是曾经到达彼岸，也见识过彼岸的探险家。好，今天的读书分享暂时到这里。今天我们读了投入为什么那么难，能力并非来自于神来之笔，依赖妈妈，全能感被驯服，正常等于可怜这4个专题。期待在下一次的读书分享中与你再相逢。